在今天，大家感觉到是一个高温而炎热的天气，午后阵雨只有局部的山区有。不过，目前太平洋上面有3个台风，而3个台风对于我们的影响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未来1个礼拜的天气了。在明天，仍然各地都是天气晴朗，南部海域的风浪在明天的下午以后开始要逐渐的增大喽，所以海上活动的朋友要注意了。不过，3个台风可是各走各的路，3个台风没有什么相互影响，也没有3个台风都来台湾哦。我们的天气状况到了礼拜3下午以后开始呢，在南高屏跟包含了台东的朋友要注意了，因为台风的暴风半径会要开始接近。目前看来，台风的中心应该会在巴士海峡通过，只是距离我们陆地如果远一点，我们风雨小；距离我们陆地近，风雨就会明显。相对的，在星期4这一天的时候，台风的中心会在恒春半岛南边的海面通过，也就在南高屏3个地方的朋友要特别注意。而目前看来，这9号台风在礼拜3晚上的时候会开始接近，礼拜4一整天影响，到了礼拜5以后台风走了，天气好转了，北部转晴了，但南部地区在西南风影响仍然有阵雨。我们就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卫星云图，3个系统，一个9号台风，另外刚发展的11号台风，以及到了高纬度的10号台风。而我们台湾上空在今天各地天气晴，这个9号台风的云系发展主要都在它的环流结构带上，目前开始缓慢的转北走，到了明天的下午到晚上开始，才会以比较一点稳定的速度朝着偏西北方向前进。但未来的路径可就很重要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路径前示了。先来注意到地面图，地面图上可以看到，锋面云带已经开始出现，表示北方的冷高压强度开始逐渐的增强。目前冷空气的影响主要是在这个黄河以南，一直到达了长江流域，甚至已经开始接近华南。但这个台风系统在未来的走向来说，会随着高空场的南亚高压开始退缩，所以它将会逐渐的开始转偏西北西的方向，或到西北的方向移动。那移动的路线，我们就来看一下。先来注意到3个系统，北方的10号已经逐渐东移了，会变性成为温带气旋。11号台风未来很稳定的沿着太平洋高压的边缘，而朝着吕琉球群岛方向走。而在9号台风呢，会在周3的时候晚上开始要接近我们东南方海面。我们再来就看一下台风路径前示。9号台风在未来的走向来说，在周3晚上开始要接近我们台湾的东南方海面。礼拜3深夜以后到礼拜4这一天当中呢，是距离我们最近的哦，有可能会更接近我们，也有可能再更往南偏。要等到礼拜2的晚上，整个速度开始稳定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出它比较贴近我们，或比较偏南一些走。那当然取决在于南亚高压退缩的程度。目前来看，到了礼拜5、礼拜6的时候呢，台风的中心位置就逐渐的往福建、广东的方向移动。但是到礼拜5、礼拜6，水汽发展上来，相对的在西南风影响之下，南台湾仍然有阵雨。接着来看一下今晚到明天的温度，晚上的外岛地区天气算是舒适的，白天仍然闷热。台湾本岛部分各地天气晴朗，只有在南部地区有午后雷阵雨。小叮咛2件事情要提醒：白天阳光强，外出要防晒；南部海域明天风浪增大喽，活动的朋友要小心。